大家好，这里是3分日记。家里经常使用的洗衣机里面，大家有没有做过清洁呢？像我们经常用的滚筒洗衣机，别看内桶表面很干净，其实里面是非常脏的。有人可能会定期用清洁用品给洗衣机内桶消毒、杀菌，这样洗完的衣服可以更加干净卫生。不过也有人会忽略了一个地方，在每个洗衣机里面呀，都有一个小机关，里面会藏污纳垢，如果长期不清理，洗的衣服也可能会越来越脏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在内桶的内壁上都会有一块不一样的地方，像一个小盒子，这就是洗衣机的垃圾盒，专门用来收集衣服上洗下来的脏东西和杂质。从上面按一下就可以打开，大家看一下里面，真是太脏了，都是脏衣服上面冲洗下来的毛絮和污垢。如果长期不清理，这里就会滋生大量的细菌，每次洗衣服很容易造成2次污染。那么洗完的衣服其实上面还附着了细菌污渍。我们下掉垃圾盒，拿到水龙头下面仔细刷洗干净。清洁完以后干净了很多，再把它装回去。这样才算真正的给洗衣机清洁干净了。如果您家的洗衣机一直忽略了这个地方，也赶紧拆下来清洗一下吧。每个洗衣机都有这个小机关，大家仔细找一下，洗衣机上面有一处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垃圾盒，记得清理一下。如果你有更多的想法和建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留言，也欢迎分享转发，好帮到更多人。谢谢大家。